来逃。 照顾好他，温老。 义父临终前，可说了什么？他什么也没说。亚楠不孝，来迟，养育之恩，是以血场以血还血，以怨报怨，新仇旧恨。 何时能了啊？若是你年幼也流离失所，此刻看着待你如亲人的恩人惨死眼前，仇恨只比我更深。 你别太难过了，温老如果在世上的话，他也不希望看到你这样。一场火烧完，灰飞烟灭，看似灰飞烟灭。 不过是刚刚拉开帷幕，整个沿江一带如今都被齐天峰的曹帮控制你有想过接下来怎么做还未细想。说来可笑，我还对你一无所知。啊，其实我跟齐天峰之间也有一些深仇旧账未了。那不如这样。 你与我接着联手如何？你这么想、啊，你要一个人单枪匹马的话，力量是有限；如果与我联手，我用智，你用取长补短，甚是相配啊！哼，我怎么觉得你早就盘算好了？呃，算是吧。走吧。去哪？扬州啊。 扬州是江北最大的商港，到处都是草帮眼线。走吧。